大家好，今天是2025年10月27号，星期一下午1点24了。现在在福建省三明市啊大田县啊这个福田路吧，这边我迫不及待的想跟大家分享一下，就刚刚我走到那边啊，因为我脚底有些观众听我讲过嘛，就总是有一些异响啊。我前段时间就前几天在泉州这个西湖公园里，我也单独讲了这个话题，因为我自己查了相关的知识，大概率是这个飞谷的这个长短肌，它下面这个可以说筋膜滑落之类的这么一个，这我一直也不那，我就刚刚走到那个我看了一下它的名称出来，拿完药叫大田立祥中医诊所，可能附近的人都认识他吧。我进去跟他展示，非常尴尬，你知道吗？你跟着视频看，你知道，就前面那高楼那边，就是秋竹新村那边，我探访完之后，我坐在那半山腰那里，我脚底给他按摩了一会儿。我一般都会按摩那个位置，就是那个飞骨长短肌那个位置啊，就是我摸得到，就我感觉那个肉也有点不太那个。所以我按摩了一会儿，我就刚刚跟他展示，我就说我的病症嘛，我说骨头就是脚底啊，有时候走路异响啊，我说我走路给你看，我把书包放下来，非常尴尬，你知道吗？可能我刚刚就是大概半小时前在那边按摩过了，不响，我说哇好尴尬，怎么不响啊？他被我整笑了，那医生可能他叫什么林立祥吧，这边叫什么福田啊，还有大象。然后我说很尴尬，怎么不响啊？他说你是不是就是有时候那里那个哪个位置响？我说是这个脚大概这个位置。我说是不是飞骨长短肌？他一听他就说你也懂啊，他就说你这个是正常现象。他简单点说就是说你这可能少了润滑油。哎，这句话说得很清楚啊。然后他说着说着，他跑到隔壁去了，旁边还有个药房，我就在那里等着，他去拿了一盒药，他说你就用这个药。你这个是鞘腱炎，哎，啊，我一看这个药，这上面都是针对关节炎之类的。他说没问题，没错的，就是这个药，基本上都吃这个药，这是西药来的。啊，我也问他，我说是中药还是西药？他说是西药，但是他写的中医诊所，看来他中西医都是了解的嘛。然后他说话好诚恳啊，你知道吗？他跟我介绍的，我说这个药，治这个的，他说多少？我问他多少钱，他说150块钱。这价格说实话就几顿饭钱，没有什么贵不贵的。我就问他嘛，了解跟他扯淡，看看那个。他说这很正常现象。他说附近有时候学生，这边有时候运动过量了，他比如说或者你手指啊，你自己去弄它的话，掰它的话，它也会异响，这都很正常，关节之间的响动。他说你这是不是走路比较多啊什么？我说对呀，我说我走路有时候都走好久。我说拍视频怎么样的？我觉得能信任他。他说是正常现象，他也跟我聊了其他的，做了一些比方啊，挺有耐心的。然后我呢，就是边说着边走了，哎，脚底响了一下。我说你听，就这个声音，就这个声音。他有时候吧，他是脚底的这个异响之后，弹到后脑勺这里面，还会有一个这个神经的一个响声。他说对，你可能是真的走的太多了。我说我也没太在意，有时候就有时候要拍视频嘛。就这2年频繁的要走，他说你就吃这个药，我呢也没有给你拿2盒，就我们是陌生人嘛。你看一个医生这么讲话，这起码有自己的医德吧？真的，他说这他原话讲的啊。他说我也不认识，我们都是陌生人嘛，我给你拿2盒，你可能是吧？他下面就没接话。对，我说对，你拿2盒我也不一定要呢。2盒得300嘛，对吧？他说你先拿1盒，大概率就吃了，应该能解决你这个响声。我说行啊，无所谓啊，拿1盒就拿1盒呗。我突然迫不及待的想跟各位分享一下，对应了我前几天的几个视频，包括我在莆田邗江区，不是那有个中医的治疗皮肤的，我也拿了1盒，无所谓，没多少钱，就几顿饭钱。让我说的话，我后面这个皮肤啊，慢慢消下去了。这个就是那个，其实啊，它是毛囊炎加上这个神经性皮炎，包括有时候换季的时候，或者你在外面闻了花粉啊，什么植物的种子过敏啊，它会冒出一个小点，它反复结痂不及，就不消下去啊。我发现有些观众也跟我一样的情况，我觉得这没什么可耻的。有时候身体有一些小的病症，就坦诚的，起码对自己诚实嘛。我整个背啊，整个皮肤全身都挺干净的。我的皮肤我跟大家讲，像我妈妈，
啊，我妈皮肤比较白，你看我现在手臂有点黑是吧？我天天在外面晒呀，我除了这手臂上面，就整个全身都是比较白的。我前女友也说你可真够白的，你这啊，就这个意思吧，叫这个名词啊，叫鞘间炎，是一种正常现象。我以为是怎么着，我说过2天到泉州哪个医院去看一下的，没想到到这大田县，反正那个立祥中医诊所进去跟他聊2句，我也没抱什么希望，聊聊嘛。他药现在在我书包里啊，开的什么药的名称呢，我也不敢乱讲，也不敢拿出来给大家展示，因为万一误导大家怎么样？反正我是这个鞘间炎这个毛病，起码知道了吧？这长期以来有时候太忙也没去医院看，我有时候反正天天都在街拍嘛，街上都有这个诊所的，就去看一下了。反正其实我也一直在跟各位我说，你看我就这个例子，你就去跟这种诊所去交流一下了。我也没有长期以来没有讲这个中医的这个什么东西是吧？我觉得啊，有一些真正的牛的中医有的，我们国家你也不要全盘否定怎么样的。我跟大家讲，现在中医有一个问题，就是药性不够。各位，就现在的药，你如果看到中医的一些相关纪录片，你是知道的。我们现在讲另外一个话题啊，很早我看过一个中医的采访，就老的医生啊，他就讲，那现在的药性是不够的。你比如说宁夏的枸杞，现在全国到处都种，你说你用一个药里面涉及到枸杞的话，你本来在宁夏长的枸杞，你给它弄到山西、陕西或者河北、河南去种这个枸杞，它长出来的药性能有效吗？就是医生按照古代的方子给你开的。我们走这里稍微安静一点嘛，因为我们讲的话，医生是按照古代的方子给你开的。这古代的植物，它在那个土壤、那个地方、那个季节长的，你现在有些病不治，你也不能怪中医，他方子是对的，方子是对的。我再跟大家讲一个东西，然后我很多东西我都没讲我的观点，但是我一讲的时候，很多人很愿意听的。屠呦呦都知道吧？宁波孝子中学毕业的，我可以喊个奶奶，拿过诺贝尔学奖认证过的，解决了什么问题？疟疾。这东西就是青蒿素里面提取的这个青蒿的这个青蒿素，它是从这个李时珍里面这个就是温度的问题嘛。李时珍里面描述了，就是像一个副本一样有一个隐藏的东西，2字儿冷萃，冷萃。这屠呦呦是用低温的方法提取的这个青蒿素，治疗疟疾嘛，这不然是吧？你说我跟大家讲一个东西啊，就国际上诺贝尔奖都颁给这个屠呦呦了，有些人还是就是说黑中医，说怎么样，你要搞清楚哦。你现在去全国最大的中药集散市场安徽亳州，你看懂不懂？我说的东西你愿不愿意听？医生也愿意听我聊2句。就是你到亳州这个药材集散市场，你那人参不知道哪里来的，你本来应该在东北那里长白山哪里种的。有一味汤叫人参附子汤，就附子汤。有个中医他治这个，比如说一小孩子从小就是出汗出了不，这边是河滨东路吧，我们继续走，好像河滨东路是能绕到那边吗？走这边也行。石牌路能到石牌镇的，我们走这边哪边安静？我突然就聊天的欲望上来了，我就说有个医生啊，他小时候就讲，以前60、70年代他去。哪个村里面就以前的工作，比如说上山下乡给你安排过去的嘛。然后他作为一个年轻时的医生，那村里或者镇上的人也不看好他。那以前真的是望闻问切啊，你要尊重这个患者的这个隐私啊，你不能直接是吧？你知道什么症状，你也得就是问的时候也有礼貌啊。以前的中医或者真正的中医是懂得有医德的。你现在到处我们自己中国人的东西。大家没事可以到 Y2B 上油管上去看一下，就有些东西被黑成什么样了，就针灸真的能解决一些问题，甚至一些癌症能解决的一些问题，就实打实的实际例子摆在面前。你现在到外面说的什么？说你是安慰剂，你不懂安慰剂，你自己查一下，或者说就是一个心理安慰。
当然我没有说啊中医绝对牛怎么没有，你中药吃多了，中医自己也承认了是药三分毒嘛，你的肝脏怎么肯定是要损伤的。但是任何事物你没有说完美啊，你把病解决了，你还想这个肝脏代谢的很好，那怎么可能呢？对不对？我今天给大家提个引子，就是我们中国人自己的东西。有些老外啊，坐飞机过来到河南哪里去拜师，然后我们自己人到油管上去黑自己的中医，你要点脸吗？有些人。啊，我始终有些持一个开放的态度。你能解决问题，你就是牛的，你就是好样的。你没解决问题，就是说这个医生你要单独分开来看，可能这个医生是个庸医，或者这个药性不够。这现在是这样子的。其实中药很便宜的，现在中药，我刚刚讲的，就之前有个医生，他比如说接到一个患者，他一个父亲带着孩子，他孩子啊就是一天到晚出汗，发高烧发了很多吧，很高吧，接近4度还是多少度啊？那他就查嘛，我现在都记得他原话，那个老医生就讲，这大汗亡阳啊，这个阳指的是阳气啊，你如果一直出汗的话，你这阳气一直掉的话，肯定是不行啊。所以他想到一副药，就我刚刚说的叫附子汤吧，就人参加附子给他熬。然后那医生说，当时啊，他作为年轻医生的时候还是很揪心的，就是说你这个药并不一定能给他治好，谁知道他给他开了人参，开了附子，给他弄好了，第2天就不出汗了，啊，这个年轻的医生就是说，这个镇里面的人知道这么一件事儿之后啊，也愿意信任他了，他的名声也上来了。他当时没有，但是这个医生就讲，你现在人参哪里种的？我那时候用的是真的人参，你现在我也并不一定能治好你的病了，啊，这是中医，就是医生啊，以及老的这个教授啊，都面临的这些问题，还有中药材的问题，我们相关的人应该真的重视一下了。你什么药种在哪里？现在乱种，现在还有非转基因的问题，啊，转基因的问题，就是这种粮食的。啊，就这个意思吧。我改天跟大家展开讲一讲。我提个引子，我相信有些人已经听得很过瘾了。我同时其实是刚刚要讲的一个重点。你身体有什么病症，有时候你如果到医院3甲医院，你也可能会碰到庸医。我跟你讲，你如果很严重的话，你最好啊多去跑几家医院。现在的医疗跟以前还不一样。啊，甚至有些给你开的这种动物的药，甚至小病给你往大病了医，你没包红包给你是吧？手术台上给你怎么样？有些可以说医生也是很坏的，这话题非常的大，有机会再展开吧。我要说的一个重点就是，您跟我一样，如果身体有什么小的东西，就跟医生啊去沟通一下。同时啊，如果你生活经验足够多的话，你能分辨出来，这医生一开口一讲话，从一些细节你就能知道，哇，这医生是起码有医德。这医术呢，我慢慢吃了药或者遵循这个医嘱啊，我才能发现他是不是好样的。但是如果你第一次跟他接触，大家都是陌生人嘛，如果对方能站在你的角度为你着想，不管是你这个费用能降低啊，还是说这个诊疗方案跟你好好沟通，他这个耐心程度怎么样，你是能感受出来对方的这个东西的，啊，所以我鼓励大家没事儿，你没有人十全十美吧，多少会有点像基因病啊或者各种病吧，啊，去跟医生沟通一下，甚至有些诊所还不要钱的。你问一下，你甚至药不买，你走了又怎么样呢？我说实话，说的无赖一点，对不对？你到那医院挂个号，也都10几20块就挂了。你知道有一次啊，给我整懵了，好久了，得好多年前了，就2017年这个时间线，我想起来了。我当时到韩国济州岛跟团去的，回来之后吧，我就发现我有一毛病，就是坐飞机的时候啊。我就回想起来，2016年坐飞机到泰国到澳门转机的时候，当时也是，就飞机在这个平流层的时候，
飞机很平稳啊，但是我的耳朵啊，包括现在有时候坐高铁也是，耳朵会疼，会疼。它是一种压力，就是你在，抱歉打个嗝，它你在飞机机舱内，跟外面的压力不一样，导致一种这种压力压强的这个东西。啊，这是一种正常现象。有些人因为你这个耳朵的不同嘛，里面耳膜的不同，有些人疼，有些人不疼。但是我当时吧年轻，我以为是一个很大的毛病呢，然后我就到宁波第3医院，去挂个号啊，现在也叫就是宁大附属医院吧。当时挂个号，你猜怎么着？啊，我就到医院。医生里面终于轮到我了，我坐得很端正，挂了耳鼻喉科，我印象非常深刻。我说医生你好，我最近刚从这个韩国啊，就是坐飞机回来，就有时候坐飞机的时候，包括之前去泰国，坐飞机的时候耳朵会疼啊。你知道医生怎么说吧？那你就不要坐飞机了，回去吧，下一位。他的原话哦。然后我当时愣住了，我说我内心想的是，你这挂号费这么好赚吗？但是没办法，他说这坐飞机会疼，很正常啊，你就不要坐飞机了。我靠，我到今天为止也没解决这个问题，或者不用解决吧。他说是正常的，你能说什么？那边又回到那边了，要么到对面那边逛一下，是不是到那个村子了？福塘村还是哪？还有这种车来了。我需要买瓶水，把这个药直接给它吃起来吧。他一天要吃2粒啊，就针对这个，什么鞘间炎的是吧？啊，就补充一点润滑液。然后长期我也没有管它啊，然后因为确实，因为它的症状啊，它只是现在又有一些异响，就你走5步可能会响1步，有1步是响的，大概就是腓骨长短肌那个位置啊。它拉了连接小腿的一个很长的一个肌肉，哇，你懂的，你可以去搜索一下，比如说，足底异响啊相关的这种医生，有些他自己开个视频号会给你科普的嘛，因为它不疼啊，它只是轻微响一下，啊，断断续续的，就有时候，比如说你身体很热的时候啊，就活动起来了嘛，就整个脚底就整个人很有能量时候，你走1个小时它也不响。你有时候早上起来刚下床，它又响了。往这边走走吧。啊，就想这个跟各位聊的这么一个话题啊。其实啊，你说中医西医无所谓，能解决问题就好了。大家有些人啊，毕竟啊，有些东西是我们中国人自己文化的东西，就有些人，我觉得你也太下贱了吧。我经常在油管上看到一些同行的视频，然后下面只要有了解，也有一个王鑫的记者嘛，啊，冰冷的理性怎么样，这人我都不想说了，啊，我早就取关了，我没看他的视频了。你想想，那之前那董志明那个事情，他竟然是那么讲的，我有些观众，你看我一讲，有些人很愿意听我讲的嘛，就每个人都可以有自己的角度，你也可以把黑的说成白的，但是当我这样的人把这个事实摆出来的时候，我把你晒到阳光底下的时候，你就得靠边站了。各位，你去看一下，就是很多人在国外跪在地上，啊，说这中医这是安慰剂，怎么样啊？人有治愈能力，怎么样？你这不废话吗？废话嘛，中医也没有说我完全解决问题，我是是药3分毒的嘛，以毒攻毒嘛，大部分都是以毒攻毒。然后有些就现在市场上这个药啊，药性又不够啊，有些给你针灸一下又好了。你说这个东西哪里来的？就是说给你针一下好了。你说没有解剖过，最早的人没有解剖过人怎么样的，或者动物上来的一些这个经验，绝对有的嘛。还有你哪里疼，身体上按一下穴位。你到老外，你现在你去看一下，癌症的话就是靶向药，啊，他的想法就是西医的话想法就是啊，给你摘掉这个东西，就是没有想着说跟你共存。你想想，即使只是一个事物有多重的角度嘛，但其实对患者来说啊，或者我们普通人到哪里超市里面，你关心的啊是这个福塘村，各位走里面逛一下，这视频拍长一点吧。
我是说啊，你能解决问题就是好的，啊，你白猫黑猫怎么样？你能抓老鼠就好了嘛。对，有些人你千万不要加入这场站队的这个一个讨论中，各位。你普通消费者，比如说哪个超市打折，你不要有一些偏见啊，这是本地超市，那是外国超市，外国超市我不买啊，那是乐天玛特我不买。现在乐天玛特你想买也没有了，韩国的之前部署萨德，我给他弄走了嘛。就是你不要有这些偏见，你只是一个普通消费者，哪家便宜就买哪个了。你看我美团批小饭，你好便宜我就去拿，你试试看，你涨价你试试看，我就给你卸载了。我就是这货色，我承认，我举手承认，我对自己也坦诚。你京东如果好便宜，改天我也下载试试看。你饿了么也便宜，也是淘宝的对吧？淘宝闪购，你一家的，你如果便宜我也用一下，是吧？你看病也是这样子嘛，你能给我治好，我试一下了，就几顿饭钱嘛。如果过敏了，我找你还是医疗赔偿呢，你想想是不是？你这个手术怎么着，你要警惕一下，你跑其他医院再复诊一下。然后你也可以多了解一下这个病是自己是遗传的，父母有没有这个病，亲戚有没有这个病啊？有些年轻的这我靠，大年纪轻轻的胰岛素已经不行了，天天还得去打胰岛素，就是你有各种各样的病嘛。每个人嘛，这我跟大家也是讨论一下，你多归中去去了解一下，去治疗一下，就这意思吧。这什么大田五中前面不也有个五中吗？怎么在山上这下面又来一个城南校区啊？这五中有好几个，那第一、第二、第三、第四中在哪里啊？我其实很早就想跟大家聊这个医疗相关的或者中医西医的一些东西啊。其实我也跟大家讲，我现在还有轻微的这支气管炎吧，有些观众也知道的。我早期在云南的时候，天天咳嗽，我讲电影的时候咳嗽，我离开云南到广西还在咳嗽。反正到海拔低了这边就那个了。我跟大家讲，我实话讲，很多时候我都选西医的。你包括所有的布洛芬，还有治疗肠胃的很多药，我跟大家列出来，就都是西药有效，这是真的。你中药吧，有时候你不知道，因为中药它有一个问题，它有时候它治根，你知道吗？啊，你有时候也得都看一下，都去了解一下。有些医生呢，他一讲话你就知道完蛋了，中药滞销了，他给你开了10味中药，这一闭着眼睛你就赶紧跑啊，各位！如果给你开10个药的怎么着的草药，你说回家煮，他草药滞销了，这是个庸医，你赶紧跑！你像碰到刚刚这个什么立祥中医诊，反正目前我还没吃药，我感觉这人是靠谱的，你听听他讲的话。他说我跟你是陌生人嘛，我给你拿2盒的话，你估计也不愿意。我就先拿1盒，你先试一下，大概率也就好了。啊，他说你这是鞘间炎，你听听这医生就站在你这里讲话的，他为你好的，他还拿了一个30多块钱的一个止疼的一个药。我说这个白的是一起的嘛？他说这个我给你展示一下，我是想问你疼不疼的，如果疼的话，你再给你加一个这个。我就跟他沟通，我说这个效果是不是跟那布洛芬差不多缓释？他说对，他这个是抗阳的，是止疼的啊，你理解的是对的。他说，这就交流起来就很舒服吧。福塘村往里面走走，我本来啊就是想的说不坐公交车，把这里面应该有一个李氏祠堂啊。等一下，我想想，什么是祠堂之类的吧？啊，这个村子是那个姓氏比较多吧？啊，有时候就是可能发现问题解决方法的也比较兴奋吧，跟大家聊一聊。我也比较庆幸，我跟观众讲过，你看我讲过，就是说，这脚底的这个异响，然后后脑勺这个位置吧，就之前就是毛囊炎。我觉得我再跟大家讲讲详细的原因。我的体质像我的父亲，我的皮肤呢像我妈妈，就是说我父亲呀，一吃饭啊，是小时候什么，我看他都是出汗比较多的。我从小到大运动量也比较多。如果列一个这个出汗等级的话，我的父亲是非常严重的比较出汗。我呢就是一般般往上，就我出汗没有那么频繁。你像现在我走这么也没有出汗，手摸摸额头也没有汗。就如果让我父亲来走这么一段路，哇靠，他全身已经湿透了，他出汗非常严重的一个人。
就是呢，我的体质就偏向于我父亲，稍微会出点汗，啊，可能我觉得跟我从小到大运动有关系，我改善了。然后我长期有一段时间，好几年里面，我练习过足弓，因为我的脚呢有点轻微的扁平足。你看，我愿意把我的身体的一些东西跟大家讲。有些人你足弓不好，最好是练一下足弓，啊，这个有效果，不管对于腿直啊，还最好的是说不会让你走路那么累，啊，有足弓有支撑会好一点嘛。然后我呢，平时的饮食当中，我习惯就喝这种稍微常温下面凉一点的东西，就比如说矿泉水，它都是算凉的吧。我喝矿泉水的，我不会说我也没有水壶。有观众知道我家里没有说什么厨房的这些东西，我直接喝矿泉水的。这水如果是中医的概念的话，算凉水嘛，对吧？我出汗又喝这凉的，我也不吃辣的，我人就是不太能吃辣，一吃辣有时候就拉肚子。吃辣的多的话啊，我大概是这么一个体质吧。然后睡眠的话还可以，有时候会熬夜了。啊，然后有时候换季的时候，我发现有时候身体，比如说某个部位，它会有轻微的湿疹。哎，我觉得跟我小时候生过水痘，各位，我不知道您有没有生过水痘，我生过的。啊，这没什么可耻的。那时候我们班里面很多人都生过，啊，没什么可以说不讲怎么着的。我有一个感慨，就我自己猜测吧，是不是水痘后遗症？就是这个东西会影响你一辈子，有时候手上，你看现在手是干净的，他有时候手这个，比如说这个位置，他会有一个水痘的那个小时候那个水痘，但我也不知道是出汗多导致的，是一个汗疱，还是说我到医院看过，他说你这也不是丘疹，也不是怎么样，就是毛囊炎吧，但是又不严重，你这也没有大面积结嘛，是不是过2天就好了？我说没好，我说过2天要好的时候，他又不好，医生也无奈，让我给你开这个药，我说又是百多邦是吧？百多方有效果，但是他最后他不好嘛？他说是你是不是有熬夜啊之类的？我说有时候现在人生活娱乐也比较丰富嘛，有时候是吧，1点多睡，12点半睡，那不很正常吗？是吧？他这个跟你的这个脾气啊，有时候情绪也比较稳，除非有时候吐槽黑粉。哎，大概我是这么一个体质，我这么一个性格，就是我没有说从小到大有特别大的像这种什么乱七八糟的病，暂时还没有。啊，有的也是说你走路走多了，有时候皮肤就是后脑勺这里有一点这个反复结痂吧，最近。啊，这个药膏前段时间涂的，我在有待观察一下，不知道会不会彻底好。您可以结合自己，就我觉得我庆幸多了。有些人是那种，比如说很严重的肝病、肾病，或者这种消化病，或者皮肤乱七八糟的病，或者哪里长一个痣，啊，或者年轻的糖尿病，或者怎么样的，还有。我记得我有个亲戚，就是小时候我背着他，他现在长大了，各位，他有哮喘。那时候他在山里面，在湖北，就我姑妈家，我姑妈就指了我爸爸的姐姐啊，亲戚，我到他家里面，就是他儿子的孩子嘛。小时候大概想一下，1998年、1997年，那就是洪水那前一年吧。当时也大概是山上湖北，他好小那时候，我才上小学嘛。他就是才刚上幼儿园这样子，好像还没上幼儿园。我背着他，我到那山上，我靠，他呼吸有点难，我背着他嘛，我已经够累了。我说你怎么是呼吸不过来吗？啊，他，然后他手拍着我肩膀，我说怎么了？我赶紧把他放下来。他说我也呼吸有点困难，怎么？然后我下山之后跟我姑妈沟通这个事，我姑妈就跟我讲，他有哮喘，你下次他可能到山上之后或者压力压强不一样。我现在还记得。但我现在看他长大了，这个孩子10多年前我见过他一次，因为我也不走亲戚嘛。他见了之后很尊重我的，他记得。我说我小时候背过你还记得？他说记得。我也没问他哮喘有没有好。我觉得就是说，你像这个孩子，他从小有哮喘。然后我姐啊，我现在还记得，我姐就是皮肤不太干净，就是我还有个初中同学，我那个亲戚还是什么，就有些人腿啊是蛇皮腿，你知道吗？他小时候我就看到了。我姐现在皮肤干净一点了。
我姐就长得不像我妈妈，长得也有一半像我爸。我皮肤像我妈妈好一点，就白一点。我妈妈年轻的皮肤也比较白。啊，我觉得这边很多老房子是吧？要不我们把这个话题打住，看一下这边。啊，我就是说这么多啊。哇，什么东西在叫？啊，前面装修了。就是还有一些人有这种，比如说抑郁的。其实抑郁这个东西也有遗传的。你大概率你妈妈、你奶奶或者你那姥姥那边的一代，就是你小姨、大姨那边也有这种毛病的，啊，就如果说是遗传病的话，你只能是想办法跟它共存了。你像我这样走路走多了，这什么鞘间炎，这肯定是后天的，这就有运动过量嘛，这吃点药或者怎么着能解决，或者减少运动。我刚刚也跟他沟通，我说我这个在家里休息啊，或者是。不出来怎么样？走的少的话就不会想，不会疼。他说对，那当然了。人呢，最好还是没病了。这有时候也很难想象，你说有一些这种遗传病，可能伴随你一生的，真的是痛不欲生了。就我现在我还不知道，我之前讲过，我有一个哥们儿嘛。就是我每次吃饭叫他，他说他不能喝酒，然后他事后经常跟我讲，他说我有一个难言之隐的一个病，不太能喝酒。我直到今天为止，我也不知道他得了什么病，但是他这个人吧，就不太爱说话，他可能我话比较多，他喜欢跟我玩吧。现在有个词叫什么低能量啊之类的，反正我现在也后知后觉，可能那个时候他是低能量的那种人，他愿意跟我这种比较活跃的人在一起之类的。我也比较尊重他，我也没问，没什么好问的。他说了，他说是遗传之类的，我就没问了。但是看着他人挺正常的，戴个眼镜之类的。不知不觉也走到这边，这村子也逛完了。要么我们看一下，他这个有个祠堂能暴露出来他姓，哇，跟我小时候背我那个亲戚一样，也大概这么一个山，很陡的，在湖北那边，跨过山能到他家。我有2个姑姑嘛，那是大姑，那个二姑，她2个家吧，她俩都嫁在那湖北那边，你知道吗？她以前当兵的，就是湖北的一个当兵的，把我那2个姑妈娶到那边去了。我小时候印象很深刻。到她那里，比如说过完年到二姑这边，你晚上睡着大姑那边，你背着那亲戚从这山上过去，她走不动，你知道吗？小孩子。那时候我小时候还身体还算强壮一点，我就给他背过去，背到山上，他气儿喘不过来了，我赶紧给他放下来了，给我吓了，我想你别挂了，我靠。然后我回去跟我那姑姑一聊，她说这孩子有哮喘，天生的，生下来就有哮喘。但我也不知道他这个，他当时啊感觉快咽气儿那种感觉，我现在都还记得，我在半山腰把他放下来，坐在那大概这么一个石头边上。我说你没事吧？我拍拍他，然后他说不出来话，他这样一直哈气。我说怎么回事？我说我都有点累，我背你我都没，我说我都没有，还没说累呢，你这在我背上你都累了，给我整的。他现在好像好了，就我没有，我大概10多年前见他的时候，他现在瘦瘦高高的。你知道他现在干嘛？他在成都那边，当机长呢。他估计都毕业了吧？就是你可能某个航班的，他在南航吧。我也没跟他联系啊，各位，就是他是到那个航空学院吧，成都德阳那边，德阳那边应该是专门学这个航天行业的嘛，他应该已经当机长了，我没跟那个哥哥联系了，是我那哥哥他那个孩子，我估计某一天坐飞机航班啊，就他驾驶着飞机，但是他小时候有哮喘，你也不知道这飞机有没有影响啊，我就不知道了。哇，好浓的这个包饺子的味道这个什么宗祠啊，这附近啊，马来西亚的这个巡那个的啊，这村子反正大概各位听着我废话也讲了吧，这个宗祠可能弄点风水的水流起来，水生财嘛。我最后想找一个他这个姓什么的，这个我刚刚陈氏宗祠好像，我相信我的记忆力啊，这个宗祠或者这个宗祠，它地图上有个标记的，各位，我本来就是要来到这个村子，谁知道说着废话，这村子也逛完了，
一举两得了。等下买瓶水，把这书包里他开的药给他吃掉吧。这鞘间炎，各位你也可以自检一下啊。就是说你跟我一样，我是右脚，就是走大家看得到的，我都是走在路上，甚至有时候走的真的确实可能对人体来说是过量的。脚底有时候会有一些这个异响。我查了，它有些科普是腓骨这个长短肌啊，你去按摩啊，我按了有时候也没啥效果。那到那医生那个立祥中医诊所去聊一下啊，他说你就鞘间炎，开这个药吃一下咯，能解决就解决，解决不了我后续再看一下咯，或者说多休息了。有时候可能拍的也比较猛吧。各位，这个村子呢，可能还有一半有部分没有逛到，没关系，我觉得逛到这里不错了，已经走到它山的边缘地带了，能跟大家开这么一个话题聊一下。其实各位，如果像我讲了我亲身的例子，如果你说有一些这种疾病啊，不管是遗传的还是后天的，还是说你不良习惯导致的，多去这种诊所也好，去沟通一下。或者直接到医院挂个号，去积极的去问一下，沟通一下。然后我要讲的一个核心的重点，我刚刚有提到，其实也是重中之重，就是你能判断出来，你前提是你的社会经验要足，生活经验要足。这有些医生他是坏的，你知道吗？因为那个门诊的给你开的药，他跟他的提成都是挂钩的，这懂的都懂的吧，是吧？他其实也是个销售来的。他有些人也是顺带的做手术的，你想想，有些人他明目张胆的说你个红包有没有包，不包的话，手术台上甚至有些东西流到你身体里啊。然后有一些人他这个医德啊，就有些人，你像我拍视频的话，都是说老老实实走的嘛。有些人拍视频是拍片段的嘛。我告诉大家，一通百通，各行各业都是这样子。然后我也叮嘱有一些人。你不懂的，或者你不放心的，你感觉第六感不太对的，这个医生我不太能信任他，我感觉不靠谱，你跑下一个医院去复诊一下，或者再跑一家，你买个东西还货比三家呢嘛，你多跑几个医院，把这个你可能会得到3种答案呢，就不一样。有人跟他杠上。哟，这么开心！给你炖了啊！刚刚说到哪了？我就说啊，你复诊一下，这也是非常关键的一个事情。你复诊不需要花多少钱，但最终选择诊疗方案，这就看你对这个世界的认知了啊！我的观点是你都可以参考一下，不管是中医还是西医。就是你能解决问题，你就给他竖个大拇指；你要解决不了问题，你到网上一看，一堆水军，谁也不信的啊！中医也不好，西医也不好，怎么样，对吧？都有各种讨论的啊！我觉得今天这个话题啊，可能不管你哪个年龄段都至关重要啊，都至关重要。你像我这个，他说我是鞘间炎，我说实话，我现在也持怀疑的态度。你看我说的这么起劲，并不一定哦。你等一下到医院挂个号，他是不是又说你什么筋膜炎怎么着的？你说到底是哪一个？他也有误诊的嘛？我只是暂时先相信这个，我觉得他挺靠谱的，因为他说的跟我的情况是一样的，他也站在我这边考虑，对吧？先采用这个方案，不行过2天再看一下啊。这我跟大家实时汇报一下这个后续嘛，有些观众一直看下来，有些东西就是一环扣一环的。你如果莆田邗江区那篇视频没看，那完蛋了，这个视频你接得上，但是呢，就是这种连接感更差一点。我们这不哪边进来的？我看一下大概这边进来，右边还有一小半不去了，也是那山都看到了，就没几家了。好了，各位录到这里吧，聊得挺长了，非常感谢啊，这也是我们频道长期以来就一贯的风格。我去讲述我的一些观察，我个人的一些经历，如果能对你有一些启发，能就是说成就一些事情，就很舒服，就很棒这样子。好了，就录到这里，回去了。那边5中的南校区的这个学生已经全都进到学校里了，我估计现在得2点钟了。下节目再见，各位。福建三明市大田县这个什么福塘村大概是我
地图上标了叫陈氏祠堂，可能姓陈的比较多吧，跟我奶奶一个姓啊。下节目再见，拜拜。